想问一下，台湾市面上有这么多数位夜视镜的品牌，你为什么那么推荐 Thunder Fortis 的数位夜视镜？这是因为 Thunder Fortis 数位夜视镜是一款实用的军事级别的产品，它的设计细节以及感光元件的选择和耐用度都是以军规的标准来设计，而且贩售价格也不会让人买了不敢下场游玩。此外，台湾所拥有的半导体制程技术是领先全球的先进科技，这让台湾生产的夜视镜专用的感光元件更能在黑暗的环境中捕捉到更多的光线，让数位夜视镜的成像能更加的清晰。也正因为如此，Thunder Fortis 数位夜视镜不论是军用或者是民用的版本，都足以和全球市场竞争。